大家好，前一段我们换了新手机，iPhone 14 Pro。我们发现呢，有些新的重要的功能呢很有用，今天在这里分享一下。首先，大家看到这个 iPhone 的顶端有一个动态岛，黑色框，这个呢也叫做多窗口。这个现在这个功能呢挺有用的。就是在你打电话和在用其他 app 的时候，可以同时使用，然后也可以同时在监测，所以很方便。下面呢，就是按照 iPhone 这个 setting 功能的设计顺序来依次来讲。我们今天是为了演示呢，把它调成 light，就比较亮，这样能够清楚的看到这个动态岛。那么实际上，我们在实际使用中呢，我们把它调成 dark。你看，马上屏幕变黑了。黑色的时候呢，保护眼睛，我们认为老年人使用呢比较舒服。其次呢，就是把这个底下有一个触控这个功能呢，把它打开。这个呢是可以手机根据光线的明暗呢来自动调节光线，这样比较节能。下面呢，是这个 accessibility 这个辅助功能。我们发现呢，这里面这个 touch 功能啊，挺有用的。因为这个现在的手机都非常的敏感，在手机的左下角呢，原来有一个手电筒，哦，先生呢时不常的就会碰到它。打开以后呢，也不需要，挺亮的天儿。然后呢，还找不到关闭的地方。后来发现呢，这个 touch 这个功能里面呢，有这个敏感度快和慢这两个选项。把它调到这个慢的这个选项的时候呢，它的这个敏感度就没有那么强，就解决了几个烦恼。还有一个，在这个 Face ID 和 Passcode 里面呢，它同时保持了以前的这个用脸部识别和手动 password 的这个功能，现在呢还加了一个戴着口罩，还可以识别你。那么这样的话，就是免除了在你戴着口罩或者帽子的时候，它也依然可以识别你打开手机，方便呢用户。你看到下面就有一个 Emergency SOS 这个功能，我们觉得这个呢也要把信息呢输进去。如今呢就是在外面如果遇到万一情况的时候呢，这个非常有帮助。其中这里面呢就是重要的一个项目，就是要把你这个 Emergency 的这个 Contact 要加进去。这个呢，将来在底下的这 Health 功能里头呢，可以把这个信息输进去。然后呢，就是这个 Explorer Notification，这个也挺好的，这个就是对于高风险地区的一个警示的作用。那么像现在我们经常出去旅游啊。或者年轻人出去出差什么的，哪个地方要是高风险地区的话，它会提示你，还是蛮有用的。然后下面就是 battery，这个呢很有用，为了让我们能够更长久的使用手机，节约电池，那么首先呢，我们要把这个 battery percentage 这个功能打开，这样的话，在这个右上角，你看就能显示现在还有多少电力，像我们现在是76%。当它低于20%的时候，就该充电了。还有呢，就是这个 battery health，这里面呢，原产的新机器呢，一定是100%。那么我们要把这个优化电池这个寿命这个功能要打开。打开以后呢，就能够使得这个电池的寿命呢延长。
好，下面一个就是 privacy and security，这里面呢，这个 location service 这个要记住要打开。有一次我们在外面的时候，GPS 呀，Bluetooth 什么都不能用了，连电话服务也停了，就发现是什么呢？location service 这个呢功能给关闭掉了。另外，也根据自己的这个愿望吧，需求是否愿意这个。Apple 呢能够追踪你的行踪，那么可以调节，可以在里面呢设置你自己的这个打开也好，或者是关闭也好。那下面这个是 App Store。这个呢，我们建议呢，就是对于老年人吧，不太这个经常和频繁使用一些 app 的话，就把这个 app download 啊 app updates 这些呢都关闭掉，自动下载这些都关闭掉，完了等我们需要的时候呢，再另行打开。下面是这个 Health 功能，就是之前讲过，在这个 Emergency SOS 里面，那么在这里面呢，除了要把这个你个人信息，姓名、年龄、性别、血型、皮肤的型号什么之类都输进去之外呢，最主要的是要把这个 Emergency 的 contact。要输进去，在这里就把你的亲人的信息输进去，这样在遇到意外的时候呢，就能够及时得到救助。就是这个 camera，这个呢是我们这是 iPhone 14里面很重要的一个功能。那么现在呢，它 iPhone 已经这个 iPhone 14呢已经到了。4800个像素了，所以在我们照相之前呢，要提前预设，否则的话就和以前没有什么区别。预设呢是在这里面，是在 Format 里面。那么除了 High Efficiency 以外呢，我们要把这个 iPod Pro RAW 这个打开。那么这里头呢，确保它是4800像素。在照相的时候，我们要把这个 RAW 打开，就可以按照4800的像素来。照相了。哦，一个呢，就是在这个照相里面的话，我个人的话是喜欢把这个 grid 这个打开。打开有个什么好处呢？就是在这个摄影的时候呢，屏幕上就可以有9宫格，你可以在选景的时候可以正确的选到你合适的位置，帮助你提高摄影的质量。最后一个呢，就是在摄影的时候呢，我学到一个小的技巧。那么之前呢，在这个拍 video 的时候，如果要是只是轻轻的摁一下这个开始拍照的话，那么它只用到其中的一个镜头。那么现在有3个镜头的设计，我呢就是点一下，拉到旁边，这样的话在拍摄的时候，它是根据具体的拍摄对象来3个镜头之间自动转换。提高摄影的质量。最后一个功能呢，也是我个人比较喜欢的，就是在阅读的时候，如果有一段文字，我们自己比较喜欢，我们可以把它 copy 下来。可以把它 copy 下来，然后呢，把它粘贴到
你需要的地方 ，notes 或者是 word 等等文档都可以的，在底下。完成，那么这就成为你的读书笔记等等。好，总之这就是我目前学到的几个功能。那么最后呢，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在我们买的这个 iPhone 的盒子里面呢，有这样一根线。我们知道呢，一头是接 iPhone 没问题，但是另外这一头呢，到底是跟哪个设备相连的，我们还没有搞清楚。如果有哪有知道啊，请在留言区呢能指导我们，那就非常非常感谢。好，谢谢，等我们以后有了新的体验的时候再来一起分享。再见。